你有190的身高，你低头会有点恐高，地铁公车电梯街道见到的都说我靠，但是190的身高给我带来很多困扰，撞头踢脚，哎呀妈呀，为什么总是摔跤？提到190的身高，我还是想插会儿小腰，遇见萝莉女神的要求怎么都不会显高。哇哦，高总比矮的好吧。当你有190的身高，你会看到不一样的视角，什么秃了顶的没头发的一个比一个糟糕，学校老师看你很高就总爱拿你开刀，班桌班椅爬上爬下黑板都被你承包，真的不想再继续长高，进到厨房我就发毛，做菜靠菜洗碗靠柜切菜弯断的老腰。哇哦，你们还想不想长高？我叫190，你们觉得长得高很好吗？其实超级痛的。我叫190，你们觉得长得高很好吗？有的时候是真听不见你们说话。什么？怎么了？下一个傻逼。让190给150拍照。好。让150给190拍照。我头呢？那要怎么拍嘛？让190玩秋千。哎呀，你推了没有啊？怎么不动啊？推了呀，你把脚缩起来。我已经很用力的在缩了。No God! A few moments later.我叫190，终于我还是玩到了秋千。你好了没？我都快累死了。下一个傻逼。让190与150打同一把伞。哇，好大的雨啊！幸好带了把伞。呀，你怎么头发都淋湿了？把伞给我。下一个傻逼。当190与150一起玩跷跷板时，点点点。怎么出这么多汗呢？能不出汗吗？